商山早行，温庭筠。晨起动争夺，客行悲故乡。鸡声茅店月，人迹板桥霜。胡叶落山路，纸花明驿墙。因思杜陵梦，浮雁满回塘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争夺冥想催促旅人启程，刚上路就伤悲离开故乡。鸡鸣声伴有屋顶的残月，足迹已踏乱桥上的新霜。胡树的叶子落满了山路，枳树的白花只点缀一墙。回想夜来甜蜜的故乡梦，满眼是浮雁散步在池塘。再读一遍，商山早行，晨起动争夺，客行悲故乡。鸡声茅店月，人迹板桥霜。胡叶落山路，纸花明驿墙。因思杜陵梦，浮雁满回塘。